程凯养生说2021，今天我们来讲咽干咽痒，我们要用的一个局部的穴位。这个穴位啊，以前我们没讲过，今天我们重点讲一讲，它叫做天突穴。关于这个穴位所治疗的病症，我们先来说一说，就是咽干咽痒、咽喉不利，或者咽部总觉得有异物感，吞呢也吞不下去，吐也吐不出来。有人会说这叫慢性咽炎，或者我们从中医学角度把它理解为叫梅核气。这些情况其实在以前的节目当中啊，都或多或少讲解过。比如说，我们曾经讲解过用列缺加照海形成的一对八脉交汇穴，专门来治疗咽干咽痒。其中列缺穴呢是治实症，照海穴呢是治虚症，虚实夹杂，我们用这对穴位解决这儿的问题。我们以前还介绍过，当我们出现反酸呕逆的情况的时候，导致咽喉部出现肝火灼金，或者叫木火行金而出现的咽喉不利，就是梅核气。这种情况呢，我们会拍击肘窝之内的尺泽穴来抑制胃肠的蠕动，减少胃酸反流的现象，来治疗咽喉不利的情况。那么这些穴位都集中在相关经脉的远端、肢端的位置，都不是局部选穴。如果您碰到这种情况，除了远端取穴，再配合上一个局部取穴，效果会更加的明显。那么我们知道针灸取穴的配合方法当中有一种咱们知道有上下取穴法，有前后取穴法，对吧？还有一种就是远近取穴法，往往循经远端取穴，然后在局部再取穴。那么咽喉部这个位置的局部取穴当中，必须要取的就是天突穴。这个穴位是人脉的穴位，在我们的胸骨柄上缘凹陷处古人形容是我们的喉结向下，有的说5寸，有的说4寸，具体多少寸不用管，那么都是在喉结直下胸骨柄上缘凹陷，叫腕腕中。腕腕中就是指的那个凹陷的意思。那么我们在这个模型人身上给大家找一找，我们知道在胸骨的正中间胸部的正中间这个位置是硬硬的胸骨。你找到硬硬的胸骨，两乳之间不是膻中吗？向上一点点找，到它的胸骨末端，在我们的胸锁乳突肌之间，胸锁乳突肌的胸骨头，两个胸骨头之间的这个位置上，就是胸骨柄上缘凹陷处。这个凹陷的这个凹的地方里边已经变成软软的，就不是骨头了这个位置就是天突穴天突。天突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呢？在经穴解当中有这样的描述，说突有取突喜心之突，乃突而有系通气之称。天者，言其高处也。人脉入胸穴者，在于骨，至此穴，乃为空隙之处，而所在又甚高者，故曰天突。取突喜心，这是一句成语。这个成语讲的这个故事就是说有一户人家，他的烟囱离这个柴火垛很近他的烟囱是直的。于是同村的一位村民就跟他讲说，你得把这烟囱改成弯曲的，朝的那边去，不要让这火星对着你的柴火垛，如果这样的话很容易就失火就着了。这个人说没关系，不用管。结果没想到过了几天，还真把这个柴火垛引着了。周围的村民都过来帮他灭火，有人呢淋水，有人呢在这儿拿蒲扇扑结果呢还有人烫伤了。终于把这个火扑灭了。这个人为了感谢周围的村民，就摆了一桌酒席，说请大家吃饭，把不小心烫伤的村民，把在救火当中非常用劲儿的帮忙的这些村民都奉为上宾。这时候有的村民说你怎么不请他呀？他说我为什么要请他？要知道他可是未雨绸缪在你没有出现这个问题的时候就提醒你，让你不要出现火灾结果呢你不听，就酿成了火灾。你早点把你的烟囱改成弯曲的形状，这样远离那个柴火垛，这样就不会失火了。
所以你应该感谢他。哎，这个村民一想，对呀，我应该感谢他，于是就把那个人请过来，也奉为上宾。于是就留下来这样一个成语，叫做曲突喜新。曲呢就是弯曲的意思，突呢就是烟囱的意思。那么曲突就是指的不是直的烟囱，而是弯曲的烟囱。那么喜就是迁徙移动的意思，新呢就是指那柴火垛啊。我们把这个柴火垛给它挪开，把这个烟道给它改一改。这个成语呢就形容未雨绸缪，提前做好准备，预防不好的事情发生的意思。当然在天突这个穴位当中只用了一个突字，这个突呢就指的那个烟囱，也就是通气儿的缝隙的意思啊。正好啊，我们的胸骨和我们的气道，这是我们的胸骨柄，胸骨柄的里边是我们的气管啊，胸骨柄这是气管，中间有一个缝隙。那么天突就指的这个缝隙，而这个缝隙呢，恰恰也是两侧的胸锁乳突肌中间的缝隙。这个缝隙啊位置非常高啊，所以称之为叫天突。换句话说，这里啊是通气的地方。如果你啊气机不畅啊，觉得憋闷、胸闷、气短、咽喉不利、咳嗽，我们都可以用这个穴位来治疗。那临床当中该如何去刺激这个穴位呢？哎，我们专业的针灸医生如果要去治疗咳嗽、咽痒、没和气这种问题，我们会用针啊，采用一个独特的针法。这里呢只做一个介绍，大家千万不要模仿，因为呢有一定的风险性。比如说，这是我们的胸骨啊，这是外侧胸骨，这是我们的气管啊。天突穴呢就在它们两者之间的缝隙。当我们这样直刺进针，针尖弯过来，顺着我们胸骨柄的后缘、气管的前方，这样来针刺，大约针刺1寸到1.5寸深，只能够直刺，不能够朝两边，因为两边呢会有一些动静脉，也有我们的两肺，因此啊，我们在这个穴位的针刺当中，手法要求的特别的精细。当针扎到这1寸到1.5寸深的时候，你会明显的感觉到咽喉啊会有那种堵塞的感觉，酸胀堵塞的感觉。一般情况下，我们不留针，扎针完了以后有出现这种明显的感觉，我们就取针，然后你做吞咽的动作，我们按压针孔片刻。很多患有这种咽干、咽痒、没和气的患者，或者经常咳嗽、慢性咳嗽、经久不愈的患者，我们用这种方法来刺激这个穴位，即刻就会止咳、止痒、止干啊。所以很多的朋友啊特别喜欢扎这一针。我有一个患者啊，他就有这种反流而引起的没和气的情况。通过治疗呢，控制的不错，但是咽喉啊还总是觉得不爽啊，总觉得有点那种异物感，可能有一定的心理作用了。结果我们给他扎了这一针之后啊，他就好1个礼拜都没有症状，所以下一次再来的时候，主动说来给我扎这一针。因为往往我们都是独立扎这针，也不留针嘛，所以呢都是扎完了身体之后，最后我们再扎这一针。结果有时候病人多啊，他就得等好长时间才说来，才给我再扎这针，我都不走，等着去扎这一针。结果有了2、3次经验，这时候他就主动提出来说，来先扎完这一针，然后我再扎身上其他的穴位，以免你忘了让我等的时间太长。你看患者也很有意思，为了这个穴位的独特的作用啊，他就提醒医生要早用先用这个穴位。那么自己在家里边该如何应用？您肯定不会这样的针法，那么我们该怎么做呢？古人呢教给我们这个穴位啊，可以用灸，就是在这儿进行艾灸。但是在这儿艾灸啊，一定有特别的要求。你看，像我们在古代有本书叫《窦太师针经》，这本书啊记录了很多临床当中非常实用的针刺手法和经验。其中啊，在天突这个穴位来治疗咽干、咽痒以及咽部这种异物感、没和气的时候，他就特别提到这个地方用灸要半在骨，半在空。什么叫半在骨，半在空啊？大家知道这个是胸骨嘛，胸骨上面是凹陷了，就不是骨头了，所以在胸骨和骨头之间的那个位置上，交界的那个位置上来艾灸。第一呢，这种艾灸啊，灸的那个位置恰恰是我们的胸骨柄上缘凹陷的那个地方啊，那个地方才有效，才能够让热力透下去。这是一个关键的部位。第二呢，他又特别强调，如果全在空，全在上边
柔软的软肉的地方，很容易诱发出喘症来，也就是说会导致助热的情况。因此呢，我们在这个地方用灸呢，切记时间不能过长，一般来讲呢，也就是3-5分钟的时间。那么如果您判断不了，或者您用了艾灸之后，这种咽干咽痒的症状没有解除，甚至有加重的情况，有助热的情况，好，我们就可以用手法按揉的方法。这时候注意我们的手法按揉要采用以下的方法，就是用你的食指，把你的食指勾起来，放到胸骨柄的上缘凹陷，用食指勾着往里边抠着按，就像我们扎针的时候，进针之后针要别过来，别到胸骨的后缘。虽然您不能够按压那么深的位置，但是只要你抠着按，你也会感觉到在你的咽喉的深部会有轻微的堵塞感、酸胀感。这就是说我们刺激到在我们的胸骨柄后方气管前方的这个天突穴。这个穴位可不好针刺，但是它的效果却非常的明显。所以您有慢性的这种咳嗽，您有慢性咽炎，咽部总觉得不爽，有没和气症状的时候，不妨试一试这个穴位吧。感谢大家长期收看程凯养生说系列健康视频。21年的养生说视频已经开通专栏，陆续更新当中，预计达到300集的内容。20年的250集内容已经放在程凯养生说2020的专栏当中，欢迎大家长期收看。